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鹏。马上就要过年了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过年期间必吃的一道家常美食——糖醋咕老肉。这样做的咕老肉吃起来外焦里嫩，而且吃着酸酸甜甜，特别的开胃又解腻。不管是下饭还是下酒都是非常不错的，而且小孩子也特别的喜欢吃。最重要的是做起来也特别简单，在家里也能轻松操作。好了，接下来跟着我的视频一起来了解一下我是怎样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准备一块半肥瘦的五花肉，传统的咕老肉就是用五花肉做的，但是现在的人如果不吃那么肥的，也可以用瘦肉来做，或者用排骨来做，那就是酸甜糖醋排骨了。其实五花肉做出来也肥而不腻，吃着也特别好吃。首先我们将五花肉切成厚片以后，再将猪皮给它切下来去掉，然后再把它切成长条。最后我们再把五花肉改刀切成稍微大一点点的小块。如果家里人不吃肥的话，我们也可以用瘦肉来做，我这个是通脊。同样的，先把它切成长条，最后再切成大一点的小丁。大小的话就好像视频中这样的大小就可以了。我们将猪肉全部的改刀切成小块以后，紧接着先给它装起来备用。下一步我们先来准备一些配料，准备一个灯笼椒，也就是圆椒。如果实在的买不到这个辣椒的话，也可以用其他辣椒来代替。我们先把圆椒对半切开，去掉辣椒籽后，再把它改刀切成长条。切开以后再把它修切一下，把它修切成平整一点。最后我们再把它改刀切成菱形块。切好以后先给它装起来。紧接着再准备一个红色的圆辣椒，同样的把它对半切开以后，再切成长条。最后再将它改刀切成菱形块。全部改刀切好后，先给它装在碗里面备用。好了，下面我们开始准备一些糖醋汁。碗中添加4勺的番茄酱，然后再往里面添加1勺半的白糖，最后再往里面添加2勺的红醋，没有红醋的话用白醋就好了，还有适量的食盐，然后再用勺子给它搅拌一下，将调味料给它搅拌均匀。搅拌均匀之后，我们也可以尝一下，如果不够甜那就加糖，如果不够酸那就加醋，根据个人口味进行增减就好了。下一步我们开始将猪肉简单的腌制一下，入个底味，往里面添加适量的食盐，还有少许的鸡精，再添加少许的料酒，还有胡椒粉去腥增香。紧接着再往里面打入1个鸡蛋黄，然后再用手给它搅拌一下，把它搅拌均匀，将调味料充分的搅拌至化开。给它搅拌均匀之后，紧接着再往里面添加适量的玉米淀粉，然后再继续的下手给它搅拌一下，将它搅拌均匀。我们将猪肉充分的搅拌均匀之后，接下来开始上干粉，将腌制好的猪肉丁分散的放进玉米淀粉里面，然后再用手给它搅拌均匀。将猪肉丁裹上淀粉以后，再用手给它稍微的用力团一下，让猪肉丁紧紧的裹上一层干的淀粉。裹上干粉以后，我们再把多余的粉给它抖下来去掉。裹上干粉以后，那么做出来会更加的外酥里嫩，而且吃着也更加的香。我们将肉丁全部的裹上干粉以后，先给它放开一旁备用。好了，下一步锅中烧油，把油烧至5成油温，接着再把裹上干粉的肉丁放进滚油里面给它炸一下。在下锅的过程中，我们一个一个的给它分散的放进锅中，防止粘连在一起。我们将全部肉丁下锅以后，不要立刻的用锅铲去翻动，防止在翻动过程中造成脱粉。等到炸了1分钟左右，表面的淀粉凝固以后，我们再用锅铲给它轻轻的推动一下，防止粘连在一起。我们先用大火给它炸1分钟左右，
接着再改为中火。这一步需要先用中火把肉丁给它炸熟。在炸制的过程中，我们要经常的用锅铲给它轻轻的推动，让肉丁可以均匀的受热和成熟。亲爱的朋友们，拍摄不易，如果觉得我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那么就麻烦您对屏幕帮我点个赞呗。您的每个点赞和留言都是我前进的动力，在这里感谢您了，感谢您长期来的支持和鼓励，感谢您。这个时候我们再来看一下肉丁的情况，可以看得到肉丁已经是渐渐的浮起来了，那么就代表肉丁已经是慢慢的成熟了。整个过程大概是4分钟左右，等到肉丁完全浮起来后，接着再用漏勺给它迅速的控油捞出来。将肉丁捞起来后，再把油继续的加热一下，把油烧至8成油温，然后再把炸熟的肉丁重新的放回锅里面复炸一下。这一步的目的是为了让表皮变得更加的酥脆可口。另外复炸的时间不需要太久，大概是20到30秒左右就可以了。我们将肉丁的表皮炸至金黄酥脆，接着再用漏勺给它迅速的控油捞出来。接着我们再把青红辣椒也放进油锅里面，简单的过油一下，时间大概是20秒左右就可以了。简单的过油炸熟以后，先给它装起来备用。好了，下一步重新起锅，锅里面添加少许的油，接着我们再把提前调好的糖醋汁放进来，然后再开中火把糖醋给它煮一小会，让里面的糖和醋还有番茄汁的味道充分的融合在一起。最后再往里面添加少许的水淀粉进行勾芡，把汤汁收至浓稠。把糖醋汁收至浓稠以后，接着我们开始给它关火，或者是调为最小的火就可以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再把炸好的肉丁还有青红椒片放进来，再立刻的用锅铲给它翻炒一下，把它翻炒均匀，让所有食材都可以紧紧的包裹着糖醋汁。在这里需要注意，不用翻炒太久，只需要把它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啦。哇，这色泽看起来就非常的漂亮，而且闻着也特别的好吃。翻炒均匀之后，立刻的出锅装盘，就可以美美的开吃啦。就这样，一道非常好吃的糖醋咕老肉就已经制作完成了。这样做出来的咕老肉吃起来外焦里嫩，特别的香口，而且吃着酸酸甜甜，还特别的开胃又解腻，小孩子也特别的爱吃，不管是下饭还是下酒也是非常不错的。过年的时候请客吃饭，做上这么一道菜也倍有面子。喜欢这道菜的可以收藏起来，改天也试做一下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并转发哦。关注我，关注天天相见厨房，我是阿鹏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